当兵，当兵，我的慌，两天没吃饭，并没人心疼。哎，咱们呢都是大唐的御林军呢。那可我说兄弟呀，哎，只因安禄山造反，天子弊病悉数，让咱们保护圣驾。哎，自从出的京来，一天走两天的道儿。两天呢？两天走四天的道儿嘞。那不对呀、啊，那还不是两天吃一天的饭呢？哎，叫人实在的难受啊！君子便开眼呐、起身把其叹，自从出兵没吃到一顿饭，肚内饿得慌。身上出早寒，日夜的苦差事啊，难干真难干。马上俺路上来，这个臭水担，攻破了东京城哎。出了个书函，直至到西京啊，顶多这金銮殿。你知他造反那是谁人他干？说是杨国忠啊，无不名图他。因他俩不和耶，常把那刘延山。他说安禄山呐、反不忠就叛，天子不听言呐、作为谎一片，这才设牢笼啊。想法的吉他变，即便俺路山内他才把眼见。好在天子前呢吹他有时间，如今心细数啊，天子他是全，不定坏啥心呐、咱们遵早难。咱到底心从他耶，不听旁人劝。放到杨贵妃呀、天子正从眷。还有三夫人呢，他们是一串。如今跟了来呀，都把这天子办，咱们都饿着耶，他们吃饱饭。你先别着急呀，听我说一遍，贵妃杨玉环呐，丢丑事一件。那年俺路上宫中去赴宴，贵妃人干儿喽，枪包落大汗。贵妃路抓伤啊，恐怕天子见得到。
挂胸腔的只当是好看，凡是喜儿钱朝廷真混蛋，而今姓八兵啊是把杨飞脸藏着杨贵妃呀、啊、不把九宫传，分明是乌龟呀，天不真可叹。落得姓西蜀，咱们都遭难。万里到出城来登领又过江，我的眼发黑呀，吃的肉乱蛋。你再看他们那吃喝正开呀，祸首偏逍遥啊，孤孤遭涂炭。日里不分明哎，大家不入战山，众人闹吵吵。天子都听见，只叫杨国忠存在，把他们劝说话要温存啊，切莫激他们变。遵旨，德忠说遵旨，下了行宫殿。得是得调停这众怒，实难犯，全变在其中，手攥着一把汗，还未倒在跟前。朱云素早看见了一件万恶贼的沿着都前面，不用人指挥，喝个往前窜，近前用手抓了过着吧，怕他分辨。我把你这误过的老贼、哎、今日恶贯骂你赢啊你呀、啊、哎呀，你们殴打丞相，这不是反了吗？我们并非是反了，只要把你这个老贼打死，倾天天下之恨，我们保着天子姓蜀。哈哈，你呀也不必与他嚼舌了，倒给他一个快醒吧。怎样？你们怎样？你就找不到了。闹啊！哦，你们闹的这事已经如此，不必说了。但是国忠虽死，贵妃与三夫人尚在。他日若是回乱之后，尔等必死。我党山之地了。哎，元帅说的有理，咱们一不做二不休，给他一个检讨处分。对，先杀三夫人，后杀杨贵妃。言之有理，走，杀呀。哎哎哎哎呀哎呀，快跑了吧。哎，韩晴二夫人杀死，国国夫人逃走。令他孤掌难鸣，不足为患。但是还有贵妃万不可留生，他进天子之前既不可莽撞，须看本帅颜色行事。愿听将令。不然随我来呀。生逢天忙乱离日，
实心崎岖数道难。朕唐明皇，宁家杨贵妃，万岁！方才听得军师宣话，命宰相痊愈去了，不知咋样？方才一阵呐喊连天，莫非还有什么祸事不成？哦，启奏万岁，杨国忠谋反，被军师杀死，汉秦二位夫人也被乱中打死。啊，莫非说国忠与二位夫人俱都死了？当然是。哎呀，我的哥哥姐姐呀，哎，但事已至此，你还有何道？但国忠与夫人俱死，他等还不归队，却是为何呢？哦，万岁！国忠虽死，贵妃尚在，望陛下割爱，将贵妃斩首以消众恨。啊，你说这怎样？哎呀呀，卿啊，你且退下，容朕思量思量。问此话，岂敢报？只叫爱妃你莫伤情，死在一处死，伤在一处伤。当日长生殿里，誓言成对神灵，变病如火不容受。我的爱妃呀，愿痛死啊，我心疼啊！不要，不可呀，不可啊！是不可啊！
银元花郎随金请，纵然是死不留骂名，但是这病虽别了，还是有条件。若这亲身劝谕，为你写里掏情，说真与你同生死，他们未必敢了呼吸。Ha ha ha ha!
此案今生不能报了，结草鲜花。你快些放手吧啊！若再要迟延，只怕连个全尸也保不住了。哎呀，我的爱妃！哎呀，爱妃，既然定要为舍念死，朕难顾此爱。可当咱的恩情再为拦阻，拦我也拦不住了。但你一死叫朕更也难为情了。啊啊啊啊啊啊啊今天对他来飞上了啦，顶不住你让我唱，我一说有家的手留又留不住了，恶心忘了他满腹爱妃呀，罢了，我的爱妃呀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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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坐在龙床入梦啊。我跪在君前，来只看啊。今生今世
万岁呀！咱今夕一别永别恨难安，拜。
不能再相逢啊，我的万岁啊，从今以后就是金来我是我一样心思路途中，万岁呀、啊，再不能同住富裕言，再不能并肩引流连，我的万岁呀、啊。再不能床前听言语，再不能听雷听鸟声，万岁呀、啊、我的父啊，再不能与床上红灿烂，再不能容满福
眼看着那份他去了，好时间到，是我兄，喊呀了叫声高力士，你服侍贵妃，把天山。哎，喊我苦为人亡主，留一个烂废子也不中，烧魂的石破下好老爹想着三军埋在了马尾营，一家孤老丧残生，又叫了一声。是。
节之恨，我的哥哥杨国忠，平常的做事总是仁义，横行霸道，流氓名，贪赃卖爵，门如石，只卖金钱，你不爱命。如今你死了，如何用啊？想带去坟文呐，也是不能。我也曾将你劝呐，怎奈你不听啊？至如今败了一家，同遭难，富贵荣华啊之路的一人看啊说也说不
情啊，但愿老天随了我的愿呐、依然结发。茫茫人烟，扎人心，爱飞呀，爱飞呀，你真福。喊呀了江山高力士，你速速卸下贵妃司令爱妃呀，爱妃呀，我叫了好几声，你怎么不答应？莫非说你耳朵聋啊？他还是真死了啊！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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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一般样啊，不言不语，闭双睛，鬓发蓬松，一群龙啊，仿佛潜水。困了朦胧
我的爱妃呀，爱妃呀，从今一睡你总也睡不醒，哎，要想着看看你呀，那可是不能，我的爱子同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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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同入梨园听歌曲，再不能同看牡丹沉香亭，再不能长安街上兵马走，再不能青衣山头龙关声，再不能夜雪花尘同喜我，再不能春风秋叶别几样行，再不能唐僧殿里思想事，再不能提起东关留女性，十指望同姓西蜀向南乐，因此才带了一女一同而行，谁曾想到此一别成别于用，从今后挑战我同坐，可怜你花容月貌人间赏，可怜你舌尖心快一干二空，可怜你无儿无女活半世，可怜你多才多艺官九宫，可怜你视死如归明大义，可怜你现在死正在年轻，分明是寡人带来你，我的爱妃呀，爱妃呀，不如当初不入皇宫，我的爱妃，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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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
如今有罪人，哎哎哎哎哎哎哎，老李是一旁劝一声啊。虽情面悲痛，人死不能复生，保重龙体要紧。哎，祥贵妃这般人才，这样的性情，如今为国而亡，叫朕怎么不痛眼又不哭，这里我的爱妃呀！万岁，将贵妃的情况告知九律师，看是如何。哎，你就去吧。是。就是听真，皇上有旨，贵妃已死，尔等各归本队，不许喧哗。遵旨。启奏万岁，众军士闻听贵妃已死，俱各归本队去了。哎，他们的心愿已足。但是我的爱妃，哎，高力士，有，你就将贵妃的尸首抬在后殿壮殓起来。是遵旨。是朱阳乱世妾，可怜薄命所君王罢了。我的爱妃。